人生如戏，戏如人生。小舞台、大舞台，这个社会就是大舞台，是不是？你怎么样让更多善良人来到可爱的善良舞台上？这就是看怎么样来做可能性的运作。所以，绝对需要你的力量，不要看别人就是你，对不对？别人认为你的力量很小，不一定，力量搞不很大。以前我们说非洲传不到，现在已经传到非洲了，就是因为我们学员传学员，是不是？他的朋友在非洲，真的像非洲，连黑人还在那边折我们的 DNA 了，是不是？那事实啊，那不是假，那事实啊，是不是？我讲一个事实的这个理论，你自己听听看啊。我问你了，我们也不要老牛什么老王卖瓜自卖自夸了。我问你了，这个世界，如果我们现在没有推动超级生命密码的系统，你觉得还有没有更好的系统推动这个世界可以可能明天的盼望的平和的？有没有？我先问你。好，新来的学员说：“你们真的是搞了很多庄稼。”导师问，学员回：“哇，这是哪里找的？是不是？”我这个人呢，就是很务实。我经常在想这个问题，你知道吗？这世界要更好，但是我们看到这世界一直在往下沉沦的速度很快，成功不必在我了。是不是不一定一定要超级生命密码系统？所以我在看呢、啊，有没有更好的系统，把它赶快出来，人就吃了特效药就好了。因为我们都要活命啊，我们都要有未来，我们还有子子孙孙啊，我们都没办法活了，还有什么未来？那这个社会、这个世界、这个国家，难道你我不急吗？我现在在想这个问题，所以我就回答有些学员经常是。就突然来一个议题说，导师你怎么这么伟大，你怎么会这么样推荐蔡宇老师的弟子规？他讲的就最好，他讲的最好，你不用他的，你用谁的？这没有什么伟大不伟大的问题啊，现在是生命共同体的问题、啊、不赶快教育，是一个是一个，多一个是一个，那不找他的材料找谁？那当然是我们蔡宇老师啊。所以我觉得为了明天会更好，我们不能有门户之见。大家还在那边天天分你我，我跟你讲，就哪一天原子弹就在你家门口爆炸，蹦一下就真的大家都不用玩，没有什么世界强国不强国，大家同归于尽了，真的完了。世界今天的眼睛，我这样讲了哈，我们走过2012，走过2020，今年2021，如果不是天地的慈悲，这世界已经不在了，我先告诉你，只是你有所不知而已。只是一堆很鸡婆的各单位正在努力啊。但是啊，天作孽犹可为，人作孽不可活，是真的。所以我们用最大可能性让这世界更好。所以今天如果有灵的，马上就会让这世界起死回生，赶快啊！赶快去拜托他，赶快去了解，赶快去学习，赶快去运作。那我看了半天，现在期待中吧，期待中更好的系统出现吧。但现在超级生命密码这个系统还没有更好的系统出现前，我们先用用吧。